小雨，小雨，它在渔网里。小雨，小雨，它在渔网里。有两颗大眼睛，有一条大尾巴。小雨，小雨，它在渔网里。它在渔网里。小轩95分，唐阿宝88分，陈威翰92分。老贝说，100分的人生要靠自己努力，就好像门口外的码头一样，一直不断的在努力加分。说的实在是太有道理了。这里是福澳渔港，这里是我家旁边的小庙。从渔港到我家又跑了3分钟，慢慢走10分钟。如果卡在中间的话，那就是100分了。老伯说，渔港还没盖好前，渔船作业很辛苦，工作时间总是拉得很长。现在有了码头，有了制皮厂，还有等爸爸专用的游乐场，渔港周边的一切变得好方便，好好玩。老白每天都很早回家陪我们。鱼要钓起来啊！看了又忘了时间了。拜托神明，让爸爸今天捕好多好多鱼回家，这样老木就会忘记骂我们。考卷给我拿出来，我看一下今天考几分。